颗药，什么药？一颗药吃了会长生不老的药。为什么？不用问什么，因为我这有皱纹了啊，这个胡子也开始变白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呢，哎呀，我觉得，除了健康呢，我觉得这个年龄呢，我已经早把它忘了啊。我如果可以，就是每年就是25岁呢，我就是大吉利时，非常开心啊。请支持双星报喜，星期一至星期五晚上9:08。